洗衣机啊，洗衣机，到底哪一台是我要的洗衣机呢？在找我吗？想知道要怎么挑选适合你的洗衣机吗？首先有4个要注意的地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要看你自己个人使用的习惯，看你是比较习惯用滚筒的洗衣机，还是有的人比较习惯用直立式的洗衣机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依照你自己的洗衣量来决定你要的公升大小。根据我们统计了，大概一个人的衣服量一次洗大概是在2公斤。那如果说家庭成员比较多，或者你需要洗到被单、床单的话，你就要用这样子大一点，至少要12公斤以上的洗衣机才够用。第3点呢，就是要看你家的放置的空间大小，像现在的洗衣机都做的体型比较小台一点，那容量一样够大，像这样小小的，它也有12公斤的容量。第4点呢，就是你的预算跟考量功能的方面。懒人福音就选滚筒洗衣机，一条龙，洗脱烘你都不用晒了。那如果觉得预算考量跟你使用上比较习惯直立的话，还是可以选直立式，怎么说它也是比较便宜啦。在我们这边，所有你看到的洗衣机，我们收回来都有经过测试，然后也都做过清洁，所以买回去都不用担心衣服越洗越脏。